我的弟子经常有人说，师父，最近我怎么总是感觉自己心态不好，不开心？这样的孩子是有智慧，有悟性的。知道自己头疼，就是因为有业障，有灵性。如果连这点都不知道，哪来的光明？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学佛早班车。师父说，即使有灯，都不知道应该打开，感觉家里天天很暗，你都不知道应该打开灯，说明你在悟性失迷之中，失去了光明的心。时间一长，你会失去本性，失去希望。师父还说，感觉到没希望时，说明心中充满着负能量，基本没有佛性的能量在心中，所以要时刻关照，让自己佛心显现。接下来让我们看几则精彩的同修分享吧。首先，这位同修分享道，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感恩诸佛菩萨龙天护法，感恩师父。前几天不知道患了香皂过敏还是什么原因，脖子处的皮肤长了疙瘩，红红一大片，很痒。由于不明原因不敢随意用药，就尝试先喷了几次大杯水，期间也自我推测可能和小灵性有关，所以往生咒和小房子也一直坚持念的，现在已经基本好了。感恩分享。这位师兄说，今天弟子本来感觉身体很疲惫，可能是昨天睡太晚了，一天没什么力气，后脑勺下半部分感觉闷痛，所以都还没有上香。晚上共修的时候播放了观世音菩萨动画一夜观音，弟子看得流泪了，心想我一会儿就去给观世音菩萨上香。共修结束后，弟子洗了洗脸，刷了刷牙，换了衣服就去上香了。刚点完油灯就发现我后脑勺怎么不疼了。弟子知道有时候不想上香拜佛，不想画小房子，念不动经等等，都是自己业障阻碍，要靠自己克服过去，不能稀里糊涂过日子。一个人很容易懒散，要多参加正能量的如理如法的共修，一旦克服了，之前那种怠惰的心马上就消失了，就又有劲儿做事了。感恩同修的分享。这位同修分享到，七张经文组合小房子神奇治愈持续一年熬夜的坏习惯。我刚学念小房子，灵验的事情就发生在我身上。我有一个毛病，养了大概有一年多了，就是喜欢熬夜。我知道这样对身体不好，可是我想早睡又不能，连我上床关灯了还是照样不能睡，一直翻来覆去，真的是太痛苦了，一直这样伤身体。于是我许愿烧了七张小房子给自己的药经者之后，当天晚上就能很早的睡觉了，还睡得很舒服了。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感恩恩师卢台长，把这样好的法门传到人间来，帮助众生离苦得乐，感恩。感恩分享。这位师兄说，感恩观世音菩萨加持，今天很顺利地完成了79遍礼佛大忏悔文，一口气念完了三张小房子，并且跟菩萨许了一个愿，再也不骂人，再也不乱讲话，说人坏话了。烧完小房子后，跟菩萨忏悔了我的毛病，说话得罪人，导致工资脱发，又跟菩萨许愿，给5个人都各念解结咒49遍，化解冤结，准提神咒108遍，祈求菩萨保佑明天上午可以发工资。结果才短短不到1个小时，就收到了迟迟不理人的对方的消息，明天上午可以发工资了。太感恩观世音菩萨了，在这个世上只有菩萨的慈悲是永恒的，我要努力加油自度度人。谢谢您听见了我说话，伟大的观世音菩萨。分享结束，如果有不如理不如法之处，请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慈悲原谅，同修自己的业障自己背，不让师父背，不让师兄们背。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听师父
讲一个小故事吧。孩子要懂父母的心啊，我们很多孩子不学佛，所以他们也不知道孝顺，更不懂父母的心。有一个三口之家，家里在当年的时候买了一个很大的电视机，他们想把电视机放在自己的睡房。当时孩子说，我们要把它放在客厅里，而妈妈非要放在他们的卧室，双方有争执，最后妈妈妥协了，电视机放在了客厅。很多年过去了，妈妈临终的时候，爸爸才颤颤巍巍地对着女儿说，孩子啊，妈，你妈妈非常的想念你，她想让你经常回来看看我们。父亲并说，当年你妈妈要把你的电视机放在我和你妈妈的房间，其实我们并不是要放在自己的房间，而是想让你到我们房间来和我们一起看，这样你才能多陪陪你妈妈呀。这个女孩子这时候才知道父母亲的爱是这么无微不至。所以人要懂得了解别人，你才能拥有别人。一个人能够了解别人，你才能感动别人。一个人对别人不了解，你永远不知道这个世界上还有真实的情感。所以学佛人要懂得感恩，要懂得慈悲，更要懂得包容和圆融啊。感恩菩萨，感恩师父。在今天节目的最后，让我们再一起听师父的几句佛言佛语。心处迷暗难出离，觉照自心断诸迷。光明自性本具足，自利利他佛性悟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学佛早班车的内容，希望每个人都可以元气满满迎接每一天，加油吧学佛人。同时也期待明天同一时间与您在这里再次相会。